我搁今日六点回来，因为公司有时候十派人离开啊嘛。我咧等下也是在咧做诶。我老人家讲，这個、人哦56岁啊，身躯无半箍，是不是少年时嘛是咧做八点钟？哎，少年就是歪加班嘛，拜六礼拜歪做嘛，所以一个月赚咧2-3万块、3-4万块，啊就我有够开销嘛，啊就月光族啊。啊，为虾米足少外头啊变节约？因为伊无能力做头家，食个头路来只做3工啊，做5工啊，嫌头家歹啦，安那就搁外钱头路啊。阿基阿做无2-3年，落去嫌头家歹，搁外钱头路啊。到外底无钱，或许啦，瘦未死啦。咱都台湾讲，这是台湾吼，要人讲咱讲一句话，也是台湾啦，要做牛啦，免惊无产人累啦。你听我老大讲，即马加做官，我常讲一句话，少年加做官，食老未食亏啦，食下头全力应付啦，我家己工作全力以赴啦。对家己的人生哦，啊，全力以赴啦。我其实有两种人，一种是到8点下班的，做12点钟；我嘛有一种5点下班的，做8点钟。但即款人占真少啦，即款全公司占的少数啦，大多数90%拢是做12点钟啦。我老人家讲，这個、人哦56岁啊，身躯无半箍，是不是少年时嘛是咧做8点钟？就你看，我搁今日六点回来，因为公司有时候10派人离开啊嘛。伊就做5点先走，我咧等下也是在咧做诶。对朋友看到我，我嘛去公司甲做工课，也8点，也去到做工课，到完了代志。我咧讲，你捌想过这人无？这人是有可能5点就下班啊？哎，少年就是歹加班嘛，拜六礼拜歹做嘛，所以一个月赚咧2-3万块、3-4万块，啊就我有够开销嘛，啊就月光族啊。我捌讲过节游，节游嘛是安尼，节游时其实毋是讲少年时期才会做节游，二十岁你甲问伊嘛做过工课啊？我捌讲过讲节游的特色就是很常换工作了。足少换头路，才会变节约。啊，为什么足少换头路变节约？因为伊无能力做头家，食个头路来只做3工啊，做5工啊，做1年啊，做2年，嫌头家歹啦，安那就搁换钱头路啊。啊，去遐做无2-3年，就搁嫌头家歹，搁换钱头路啊。啊，因为我去人家公司上班哦，因为我是一个新人。新人你要入去做经理吗？还是要入去做科长？无可能啊！你做基础人员，做基础人员，讲歹听，你组长都还未升，你都搁想要炸电话，你搁炸北京啊？你我嘛是只领2-3万，对吧？哎，食老头路，你一个公司就做袂久，啊，你当然薪水领袂悬。到外底无钱，或许啦，瘦袂死啦。咱都台湾讲，这是台湾吼，要人讲一句话，也是台湾啦，要做牛啦，免惊无产人累啦。你听我老大讲，即马加做官，我常讲一句话，少年加做官，食老袂食亏啦。所以趁少年的时阵，啊，加欠少啊钱啦，有机会，咱也要做啥，咱要讲投资者，咱嘛有；咱家要做生意，咱嘛有。所以讲吼，你即个有食头路的人，我即下当要讲一句话吼，食头全力应付啦，啊，家己工作全力以赴啦。但是我有第三句话无甲你讲，我有第三句话讲你听好无？对家己的人生哦，啊，全力以赴啦。